各位兄弟平安，平安，吼，也真欢喜，今仔日伫这个主日和大家来见面。啊，咱常常有听见，就是讲，诶，伫咱的生活，咱有听见讲，哎，神有神佛，恶有恶魔，但是事实上，咱的人生不一定拢是安尼的，真正常的规律在行。哦，甚至咱伫咱的生活中间，拢有常常看到啥，看到讲，哎。好人伊无缘无故个受着灾害，恶人却是安怎？恶人确实是真亨通个在过伊个人生吼，做一人受苦吼，即种个人生伫咱个生活中，有当时也会对咱个信仰起大个真大个迄激励吼。但是当咱是家己拄着吼，家己去拄着恶人当个代志。还是感觉无公平、无公义的代志的时阵，咱才有法度静静，才有法度静静来做咱的回应。还是讲咱会搁较生气，咱今日透过约伯记伊的遭遇，甚至是伊到尾结局，咱会当来思考，会当来学习这段经节。上帝要对咱的恩宠是啥物货？啊，只是咱三个做伙当心来一个。大观念跟满有稳定的上帝，我感谢你。为人受苦的人生，是咱有通时常常拄着的。主，我今仔日要透过特别的遭遇，特别的人生。来互相学习你的真理，即时你甲咱伫个，我讲的、听的，同款得着利益。我的祈祷是奉主耶稣的名感恩，阿门。咱话来讲，有的人是无了解用别哦，啊，所以咱就大概快速的介绍。约伯的第一章的时阵，伊就讲过，讲约伯是一个完全拢正直、佮敬虔的，敬虔对上帝敬虔的人，总是安怎，总是伊苦难，伊的代志是一件一件一件的来，伊安怎，还了解人拢真知影哦。伊丧失伊的查某后生，啊，伊的财产都无啊，甚至上，甚至安怎？伊面对环境是到尾，伊某拢甲伊讲啥？伊某甲伊讲：啊，你抑阁接受你的尊传吗？哦，着去杀上帝，去死。佮安那，甚至伊的朋，伊的好朋友来看伊的时阵，伊迄阵佮患病哦，着差个病，伊佮患病，伊的朋友毋答应，佮安尼大声吼，这是伊面对的。环境哦，当然啦，咱会感觉啊，约伯伊受痛苦，哦，伫初期的时阵，哦，伫伊环境的中间，伊无去认知讲现实的环境是怎样，伊嘛无去想讲，是安怎我哪会拄着遮的苦难？是安怎我哪会拄着遮的苦难？伊只是安怎？伊只是感觉讲救助家己安怎？家己的出世，甚至个安那，就做家己写书无伫母胎就是写书，阿未出发来的，煞无个个个等去。伊即种的苦痛，伊即种啊，从啊对伊灵魂内底的发出的忧愁的声音，真艰苦的言语，也是伊的状况，对咱咱家的。来讲，咱大兄弟姊妹来讲，咱拢会有定有可能，咱中间也会有拄着安尼的状况。总是约伯伊伫这个过程的中间，伊透过上帝伊的创造和受造物整体的目的，伫中间伊了解约伯到尾，伊了解讲，伊家己不过是一个卑微的人，是一个被上帝创造的人，怎样会当了解？上帝作为，所以这就是伊一个大的背景，伊讲起，哦，
伊的心声，伊了解了，伊讲起伊的心声，给咱今仔日老师读的经句。咱会当讲苦难，伊是一个困难的问题，总是安怎？伊伫咱的身躯拢点点，真平常的代志拢会拄着。虽然咱知影讲吼，咱拢知影讲，哎，有当时啊，食苦对咱讲是好的，总是咱无愿意去面对这个代志。咱拢知影苦难对咱是好，但是咱若真正去拄着，咱无愿意面对这款的代志，哦，真注重知识的希腊人哦。因就讲个讲，痛苦是一种个教育，痛苦是一种个教育哦。而且因个诗人阿卡希里斯嘛讲着，讲智慧只有伫苦难中才会产生，智慧只有伫苦难中个环境才会产生。罗马人嘛讲啥？罗马人讲困难个环境才会当造就好个人才出来，哦。甚至有的心理，心理学家，伊嘛有讲着讲，无受啥物苦的人哦，无法度去得到真正的欢喜。啊，甚至咱基督徒，咱嘛听着，常常会听着讲，哦，苦难是上帝话中了的祝福。我咱拢知影讲，苦难实在是咱种个听来是袂歹，对咱是有帮助，总是咱。不一定介意去学习。啊，想到讲哦，咱人会对苦难会闪灭，唔是讲原因，唔是讲苦难的这个事件的本质。有当时也是安怎，是咱面对伊的态度，到底咱是充满着是一个信心，还是了伊闪灭的态度，这个要决定。咱无管款的态度，可能都。不同样的结果在里面、哦、那这段经文用别的这个作品有的圣经学者说是怎样，有的圣经学者说他的参照和他要安慰人的是怎样，他要安慰一群是怎样，这个族群是怎样，是丰收了还要应允回来要来定期圣殿的人，就是安怎？就是因为这个环境，也搁久久去受压力的这个族群哦，因可能是过一个真紧张的生活伫内底。但是安怎？无辜的苦难，就是常常去互因受着压力伫内底吼。唔单只咱会讲啊，我犯罪有关系应该的。哦，咱拢知影。总是有当时啊，你帮助人去受苦，啊是讲你像右边的环境，像右边对上帝是敬虔的，总是受着侪侪的苦难，实在是真无辜。但是有一种的是救赎性的苦难是无同款的，哦，有一种是救赎性的苦难。苦难是会当转换成做是基督的救赎性伫内底，咱会当讲苦难和恩难是对比的哦。怎样讲啊？苦难伫时间的等待过程中间啊，咱拢会当看到是一种的自我的虐待性，还是自我的弃绝。甚至吼，食苦才有，有嘛有人讲话，这人看起来真虚假。有可能是啊，是这个状况哦。咱会当看到讲，约伯伊的朋友，伊用一个真客气、真礼貌、佮真老练的态度，家对话，你感觉讲，我的灵性和上帝的关系是比你佫较好，比你佫较接近上帝。伊用这个方式来去控告，用别去拄着，还是有的人了伫生活中间有某一款人用这个方式，感觉我的灵性比你佫较好的方式来去对咱的所拄着的代志来安尼回应。甚至某一款呢，像个又给像少年迄个义父安尼，
讲玉莲啊，掠家己做孽，才来拄着这个代志。哦，有当时啊，这种安慰啊，拢会成做一种愈发性。有当时种啊，这种的安慰就成做是愈发性。所以，想到咱爱对愈发的灵性转变成做稳定的灵性。咱搁有讲话，就是，有当时啊，咱独独来讲，毋忙这件代志。台湾人伫讲着苦难，有当时啊，咱讲着毋忙这件代志，嘛是对比，嘛有可能是虚假。怎样讲？因为安尼个思想和现今咱伫有个基督徒个中间，咱嘛有可能有安尼个想法，认为讲。成功认为讲成功，正是得到稳定的证据。安尼的思想会予咱所信的信用，安怎断下去，断无根菜。有当时啊，咱虽然讲，咱知影，咱毋知影要安怎，咱毋知影是完全是安怎来受苦，总是伫基督的信用内底。有去教下落来啥？伫诗篇的119:71讲，我受苦是做我有利益的，因为要让我学习你的律例。啊，来70:5后壁伊遐嘛讲，你让我受苦是对着我信心。所以咱会当思考的，毋是讲苦难即件的事件，是咱会当去想的是，尽管咱。上帝，伊的旨意是啥物货？当咱伫逆境的时阵，咱毋是把咱的眼光去放伫咱的苦难的中间，咱是爱去想象后壁背后上帝要做的工是啥物货？同时阵，嘛伫即个中间的过程中间，要叫咱学习无依靠家己。独独学习上帝的律例，学习上帝的带领，学习上帝，咱对上帝挖苦，对上帝的交付哦。同款，咱头仔讲的苦难和毋忙是一个对比性的，但是当因连接的时阵，伊就要吃做一个新的毋忙伫内底，而且咱头仔讲的这是有一种。救赎性的，是会当安慰人的。伫这个转换的过程中间，要成做家己，也是对别人的祝福。咱拢知影约伯和保罗，甚至伊同款，拢有仰慕家己。总是约伯注意的仰慕，是人为着家己的谦卑的原因吼，爱上帝的旨意。去求家己的旨意哦，伊仰慕家己的是认为讲，迄上帝的原谅比对公义搁较有兴趣。伊约伯伊所要表达的是一种讲，伊明白，约伯伊听去，伊明白上帝的作为，上帝的公义嘛。充满伫伊所创造，虽然环境真歹。对着可能嘛，对伊真糟蹋，总是伊明白上帝，伊明白伊的救赎者佮我的，这有差别哦。有个人有信用哦，逐礼拜拢来教会聚会，总是伊无明白伊的救赎者，伊的主是佮我的上帝。有哦，有可能有哦。咱无明，有个人可能无明白我的救赎主佮我的。总是约伯伫遮，伊因为伊明白，所以伊教我伊讲啥，伊愿意等，伊愿意等待，伊愿意去毋忘迄个，伊还佫。伊看袂起的愿望，愿意去等待，愿意去顺服。
也嘛因为这个过程中间，伊搁较经历上帝，咱会当讲是无了伊的信仰，搁无法度真做是家己的信仰共款。哦，适度的那个怀疑，咱的信仰会当，互咱的信仰徛搁较稳，徛搁较在。哦，总是咱人安怎，咱人常常甲咱有限的思考，哦，有限的能力去看这个上帝伊的作为。哦，去看由咱有限的思考去了解上帝，哦，这个差距，这个距离的产生出来，哦，这是约伯记诶，圣经学者伊对当时遐个百姓回应。当然啊，对咱即马，对咱的基督徒嘛是一种提醒，是安怎学习共款，伫苦难中去敬畏上帝，顺服苦难的功课，因为顺服要看见上帝所做的代志，也因为苦难的环境，咱要为咱家己和为上帝去开创一个真水的卡呀。加水的环境出来哦，迄个天下家达到西域的天下家齐克果有讲啥？又讲一句话真有名，讲好加在我的脚底有刺，好我会当跳，好我的脚可以当跳比无问题的人搁较悬。哦，好加在伊讲伊的脚有刺，好我会当跳比脚无问题的人搁较悬。这是约伯伊所经历的，伫即这规卷的约伯记下下面，约伯的改变不只是听去、看去，伊搁较明白上帝的属性是啥物事，所以伊的改变就是伊晓悟，伊知影上帝是怎样，伊有看去，知影上帝是的属性，伊知影上帝。对伊家己的旨意是啥，甚至伊会当阁明白是家己是受表伫群体中的基督教代表者哦。哦，因为咱因此安尼读这段时阵，咱拢会去注意的讲，咱拢伫伊伫咧懊悔和伊伫咧灰烬当中，咱会去注意哪物。但是伊明白的是怎样？是伊要成做这个群体的代表者，哦，本来想讲，本来伊用约伯的朋友，可能用家己的方式，哦，家己的看法是去解说环境，总是伊即马要成做一个很，总是伊即马煞有呾即群的朋友，煞有呾爱变成很俗侪侪啊，因为确实成做有资格的代表者。咱会当讲，当苦难伫基督内底有连接的时阵，咱的苦难就要对基督来新的感悟，毋是当下自我的埋怨，也是气绝家己，甚至搁一天过一天的，会像个忍耐。所以我讲啊，有个人独独讲伊伫苦难这件代志，这是虚假。独独讲啊，这嘛是虚假。只有咱连接起来的时阵。透过苦难，和透过祈祷，和咱会当专心来挖课，来仰望。有当时啊，咱会感觉讲，伫无好的环境，兄弟姊妹，伊要看伊搁较爱你，去仰望上帝的开力，去等待一个黎明的出发。当时啊，咱会当讲啊，就是讲，咱会当看一个现象，就是讲，伫上。暗的时阵，咱要看到星是伫啥物时阵。愈暗的所在，咱才有法度愈发度去看到这粒星是光是明的。哦，光害愈少的所在，咱才有多法度看到水的风景、水的星。这也是伫咱人生、咱生命中间一个过程。哦，要不要伫伊这段伊的经节？
伊即段，伊即卷册，互咱会当明白讲，要白伊咧讲出伊苦难的形象。其实，伊规卷伊的苦难的形象，其实嘛，要真侪是咱好、真真好的教育在里内底吼，咱拢会当体会到伊吸收伊的信用去等待。有当时咱嘛会看到伊的朋友是安怎，伊的朋友对伊。的看法，有当时啊，正是咱所犯的错误。有当时啊，咱拢会感觉定咱家己最好去安慰别人。这个环境变啊，像一个辅导的人变成一个心疼的人，不明就里的人，因不明就里的会拄到这二传的人，伊会感觉哇。去往伤口上撒盐啊，甚至去往口上嘴都得到受罚。甚至有当时啊，咱会掠啥物？咱会掠咱公义上帝公义的旗啊，伫咱的朋友，还是伫咱的安慰人的所在做安慰人。有可能，咱可能有即款的情况，但是更加侪的时阵。咱拢是安怎？咱共咱的喜乐去建立一下，建立着咱有看到有结果的，有成就的。所以咱爱看啥？咱爱看这人有兴旺、有发达无？有牛、有丰盛无？这拢是咱爱看的。哦，当咱下去追求，一寡无结果的物件，咱就会常常容易失去。快乐，总是伫路边伫伊家，伊所讲的是安怎？为什么伊会当教伊会当晓悟，伊会当明白？因为伊真简单，是伊知影讲，伊的救赎者是格外上帝，伊的救赎者可以有永远的活命。有当时咱会当讲性命的暂时搁浅啊，是一种上好的时机。有当时咱会当安尼讲，咱当知影讲，上帝伊予摩西伫旷野的时阵等40年，对于后来含伊，对于遐以色列百姓含伊是有利益的。那么爱会记住，当下性命暂时的搁浅，暂时的等待，也是性命暂时的苦痛。有当时啊是上帝是对咱的祝福，上帝伊毋是耽误事情哦，伊无延长伊的时间，咱拢真知影约瑟哦，伊的故事伊互袂去爱记哩。甚至去关家，但是咱以前的关家有时，伊敢有想到是讲，伊的苦难全部拢是上帝对伊真好的安排，甚至对雅各伊的全家，伊将来去拄到饥荒所预备的救恩。有当时咱无明白上帝的作为。总是咱愿意顺服、愿意交托的时阵，咱就要去看见上帝对咱的带领，对咱更较好的安排，甚至是对咱逐天日常，咱已经的上帝的稳定在咱的生命中间，更较比别人更较侪。咱会当讲。特别伊所经历的代志，予伊有更较侪个去见证着上帝的真实，更较见证着上帝的快乐。同款，有可能即摆中间的兄弟姊妹，你同款去拄着，你感觉你无法度超越，你无法度拄着的代志，总是
咱的意志，咱所挖去的是一个超越空间、超越环境的上帝。这是咱人生来祈祷。创造阮，佮管理世界上帝，阮感谢你。阮知阮逐人有无共款的苦难，阮逐人有无共款，阮无法度赢过的代志。总是阮伫遮，阮要甲你讲，阮要独独因为你欢喜，因为你先疼我，因为你救我。阮要伫遮讲，阮无搁要予看会到的顺境，还是阮所失去的，来决定阮的喜乐，来决定阮对你的信心和依靠。阮伫遮要讲，阮独独要依靠你，是阮的主，你是救赎阮的。阮要伫遮因为安尼来欢喜快乐，来阿罗你的名，因为我要知你是阮永远的大名，佮是阮永远的保护。阮的祈祷是奉主耶稣名感恩，阿门。